好，今天在我们县府的清明大厅，我可以说是充满了艺文的气息哈。那我们顶位发表会第一顶呢，那就是这个艺术光点计划哈。那由这个炎阳文教基金会啊，以及啊晴晴的兴业公司，因共同来推动哈。那所谓的画我的故乡的这样子的活动，在我们13个学校里面呢，产生了14幅的优良的作品啊。那作品呢，都是我们的小朋友们因为一所新外界环境啊，从他们对于故乡的这个认知啊的这个体验啊，那把它表现在这个画作上面。我想这对于我们推动乡土的教育啊，同时也是推动我们的艺术教育啊，都会有很大的帮助。另外呢，啊，就是来自咱婚姻观哈，西欧乡在偏乡的明德国小，全校只有26个小朋友。今天展出的水彩画有28幅啊，水墨画有24幅，胶纸陶有75件，真正是够厉害的对哈。像你看迷你的小学，我们的同学们能够有这么多的这个丰富的作品啊，不管是在绘画，刚刚的表演里面，包括肢体，包括乐团的啊，都是非常的精彩。我们对于学校的老师他们的用心指导啊，我们的小朋友们能够发挥他们的这个长才啊，同时社区对于我们这个艺文教育的这个支持呢，我们都表示感谢之意。云林的教育啊，充满了啊希望啊，我们会跟地方跟学校大家共同携手合作，更来努力，希望让我们的小朋友们都能够发挥他们各方面的这个才华啊，能够有一个表现的机会。所有的脱贫里头，因为以后的 AI， 所有的社会变迁，让你有无限的想象空间。最容易让改变环境的是从艺术美学。那艺术美学呢，是要让你能看，你能想，然后又能讲。那去年的是大溪国小，今年是水堆国小，谁第一名第二名不太重要，但最重要是从绘我家乡地图里头，让每个孩子，你们自己用你们的脚，用你们的眼睛观察你生长的地方。可是你们现在走遍你们的家乡，用你们的手，你们的笔，你们画出你家乡美丽。我相信10年20年之后，你们走到世界